我是阿莲，此刻正在无间地狱受刑。若你能听见我的声音，请务必以我为鉴，万恶淫为首，报应丝毫不爽。回想生前，我本是江南不伤之妻，夫君待我体贴入微。可那年上元灯会，我遇见了那个唱戏的武生，他眉眼含情，递给我一盏莲花灯时，指尖刻意划过我的掌心。就这一下，我竟觉得整条胳膊都酥麻了。此后他常托人送信，信中抄写窈窕淑女君子好逑的艳词，明知不合礼法，却总在深夜就着烛火反复品读。夫君察觉我心神不宁，还特意请郎中来把脉，我竟嫌他愚钝可笑，不能提供情绪价值。第一次在城外安堂私会，那武生将我按在蒲团上时，供桌上的菩萨正垂目看我，我心慌欲逃，他却笑我泥塑木雕，有什么好怕？就这一念之差，我彻底坠入了无边业海。后来我越发大胆，先在夫君生日那天借口去庙里进香，实则与奸夫在禅房幽会。记得有次回府，看见丫鬟抱着我3岁的孩儿站在门廊下，孩子伸着小手喊娘亲，我竟心烦地推开他，嫌他哭闹碍事。报应来得很快，那年染了恶疾，大夫说这病症古怪，先是下身溃烂，继而口舌生疮，最后浑身流脓，卧病在床。那武生再不来往，夫君却变卖家产为我求医。最后是我夜夜哀嚎，恍惚中看见黑无常站在帐外冷笑。断气那一刻，魂魄被铁链锁住，直坠幽冥孽镜台前。照见生前种种，我与奸夫调笑时，灶神摇头离去。我在佛堂淫乱时，护法神湮面退避。最痛心的是，看见夫君，他竟在我坟前吐血不止，而我们的孩儿正被族亲欺辱打骂。判官经堂木震怒，魂魄欲散。阿莲，你可知罪？我想起奸夫曾说，死后不过一碗孟婆汤，此刻才知都是骗人的鬼话。如今我在冰山地狱，赤身抱冰而卧，生前焚身，此刻寒冰刺骨，又被投入铜柱地狱，烧红的铜柱正是当年私会时的床榻模样。最苦是拔舌地狱，当年那些情话誓言，如今要用铁钳生生拔舌3600遍。若你问我此刻最后悔什么，我悔不该听信及时行乐的鬼话，悔不该把贞洁看得比纸还薄。可惜明白得太晚，这地狱苦行要受够300年才能转生畜生道。望世间女子谨记，你与丈夫拜天地那日的誓言，天地鬼神皆在为证。一时放纵，看似快活，可曾想过这因似刀山火海，守得清白身，方得自在行。莫学我阿莲，此刻在无间地狱哭瞎了眼，悔断了肠，也换不来重来一次。